每天一问，今天修什么？今天呢，我们就来修电动车水动刹。今天说的这个故障是我们电动车刹车的时候发生了巨大的异响声啊。然后咱们车主呢下来一看，发现这个刹车啊，它又不是鼓刹，又不像碟刹，那这是什么刹呢？这就是水动刹。那么水动刹刹车发生巨大的异响声，一般都是我们的刹皮出现一个极度磨损的情况。那么刹皮磨损了啊，还不像咱们传统的刹车，比如鼓刹可以换个鼓刹皮，或者是碟刹换个碟刹皮。咱们水动刹想换的话会比较麻烦啊。来，我们看一下，这就是我们水动刹的一个结构啊，它是有两块的。右边呢就是我们的刹盘啊，刹盘是固定在我们的电机这一块的，可以拆下来啊。左边呢就是我们水动刹的刹皮以及它的本体，那么这两个是水动刹的组件啊。那么有些朋友说了，既然刹皮磨损了，那我只更换一个刹皮可不可以？我们现在全国的修车师傅啊，只要是水动刹的刹皮出现磨损啊，这两个部件就要一起的更换。我们全国的修车师傅都是这么换的。如果你只换一个刹皮，可不可以？可以，但是这个效果会非常的差。那么潘子也不知道为什么水动刹不能单换刹皮啊？那么有知道的朋友可以在评论区一起和大家分享一下。我们只知道，如果单换刹皮效果会差一点，只有把这两套一起换一下才可以。这时候有朋友就好奇啊，如果我两个一起换的话，这个费用大概是多少钱啊？那么我给你一个区间，一般是30元到40元，这个价格基本全国都可以换。当然，水动刹还有两个版本啊，第一个版本就是我们看的这下面这个普通的版本。第二个版本就是我们随车的版本啊，随车的版本一般是高一级的，为什么？来，我们看一下，这边是有一把锁的啊，这边是有一个锁的，可以把这个车子给锁住啊。那么带锁的版本呢，价格一般是要贵15块钱到20块钱啊。如果你的刹车出现异响声之后，选择去换的时候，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啊，选择不带锁的，或者是带锁的啊。不带锁的30块钱到40块钱，带锁的价格再加上一个15块钱到20块钱啊，差不多就是这个行情啊。那么希望今天的视频啊能够对你有所帮助啊，再见。